又一场紧张刺激的比赛。买座票了吗？啊，我不会让你站着看完的。这咋总是上来抢装备没有攻速呢？攻速。没工作没大腕，我喜欢挑战。这个打法很拼。现在燃烧，现在燃烧，羁绊激活了，他们绝对想不到。谢谢金猪猪的摩天轮和领东版护卫。你还能给我点英雄？给我点装备了，我大哥。粉碎机吧，正在路上。火速出击。粉碎机就轮着吗？得狠。哎，这叫装备啊！我去。上来十块钱，可以。这人能给我录死。不生了。现在我们都赢了。真正的探险家依据的是心中的罗盘。赢不赢都可以，不生了。我们得要装，我得要攻速。赢不赢都可以，玩螳螂吗？不玩啊，玩什么螳螂啊？他们被我瞄准了，要实干，不要空谈。我想直接把这眼泪重住了，我把它住了，我看能不能出攻速。这不就舒服了？再拿攻速差大半就完事儿了。这轮还赢了，挺好，他不用我卖牌。主场队伍赢了。
赌场队我赢了。正好的日女滚到我这边，我把他拿了。海克斯拿什么跟铲子合能合出来？眼泪啊！主场队伍在扩充阵容。谢谢小明在北美的飞军。海蛇，去吧！主场队伍已子升星了。升的太亏了，不合适，这前期给钱给可少了，这要再升不划算了，而且这人这把这火蓝放前面来不知道啥意思，挺好，没升级还赢了，不错。谢谢小明在北美的钻粉飞镜和小鸟虚云的钻石粉丝，开通钻石粉丝今天是四倍啊，我是开了一个那个黄金双倍卡兄弟，然后二十斤的可以给大家上房管。棋盘之上乾坤挪移，哎，他在左边这玩意儿那么四叉是什么东西啊？我是不是可以把我的摄像头放在右边边？来个大腕儿，指哪儿打哪儿，指哪儿打哪儿。我就发现我每回我就拿攻速，他就给我报攻速。新义子进仓库了，我还想喝个电刀，我想喝俩电刀。给张卢仙吧，或者给张轮着妈自己。我自有安排。真喜欢那汉子。这个鸡蛋彻底打乱了局面。
发现他们这过渡都不太行，没几个人厉害。他这二肺成霜都这么地，现在过渡都挺好的。三呢，三给刘头可以。三给刘头不错。厉害，早说呀，我忘了。幸好女警拿这玩意儿，给了个废物，我操！主场队伍拒绝失败。大棒我估计拿不着，先拿水银吧，不行就双电脑，先拿魔抗和水银，要么就拿锁子甲和冰心。先来个水银，这就不怕被偷了。怎么给了个梦魇，给了个废物，我操，怎么办？有没有别的？给我来一张，给我来个轮着妈把他撇光莲花。乐死了，这也是策略的一部分吗？又乐死了，感觉这厄运小姐是不是比这爱色狠？三块钱跟两块钱它不太一样。
个大棒儿，给个大棒儿，给个大棒儿 ，OK， 够用了。冲淡他们！两把电刀，水银。冰心儿泰坦辅助，跟着我的声音，看到了吗？这就叫举足轻重。他哪呢？这儿呢？他也拉粑了。但我感觉他打不过我。知道我在做什么，他也拉粑了，但是他拉粑他没上去人，他搞俩泽利搁后边，老八多是一件美事，他叫老八多是一件美事。这波估计输了，还有戏人哥，我们这啥也没有。不输吧，保了一轮也可以。哦不，巨人终究还是倒下了。巨人终究还是倒下了。巨人倒下。巨人是谁呀？一只蜜。时刻准备着。我来个魔切流头，你们有意见吗？没意见吧？小鸟巨人的大火箭和马车，大家来大气，差点大气，来点大气，差了两个送礼人数，有大气的来点大气。水银流头你都没意见，那我狂徒流头你有意见吗？哎呦我操！我想给和日炎的，都没和了。这把拉酒，这子量拉酒，费点劲。打完机第一波吧，也没同行，牌应该也不算那么特别难地啊，没有同行。看看有没有什么那黄金门票啥的，给我来一个。
充电池了吗？很快一切都将改变。大家伙，和公牛角力，哼，你会尝到牛角的滋味。我的轮着妈在哪里呀？帝国高于一切。新义子进仓库了。没牌了？不可能啊，外边没有人玩轮着妈呀。怎么可能没牌了呢？给个大棒，还是钱不到位。战争的结局就白死，还是钱不够，钱够了这肯定都有。主场队伍来了一次神之一手，其他的全有，就没我要的。这边还不能立，我还得再打一关键一子。这妈不好吗？配蓝电池，收益哪有牛大呀？牛头这牛头连续放俩技能，牛头连续顶，我操！牛头被秒了。这质量太垃圾。这把挺没的，这把这四费卡来的太少了。跟着我的声音，全是其他这些烂马一刀，没有钱给我弟弟都，给我钱我弟没了都没咋出来，那轮着妈都他妈二不了。和公牛角力，哼，你会尝到牛角。那轮着妈连二都不二啊，大哥呀！
魅能能触发鬼书不？啊，伏击，伏击有个屁用？我有水银，他都没用，他吹风，啊，伏击有啥用？这一道。能触发是吧？胃能触发鬼书，我就给胃了，给卢仙呢。卢仙是个狗吧？不过卢仙打的人可能能多一点，也行，不行给卢仙。压着薅着咋这么狠？我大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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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我杀！我去，尝尝我的牛吧，尝尝我牛子的滋味。这个未来视野挺烦人，挺烦人的。这未来视野，我一会儿轮着妈最后一秒，我给他换过来。我要是有可能会打他的话，我就给轮着妈给他换。这个给谁呀？正中靶心。再给卢仙吧。正在调整义子站位，气氛十分紧张。哈哈，这俩应该都还好。扎堆站就可以了。哦，这德莱文伤害好高啊！哎，这家质量有点好啊！这家质量咋这么好啊？他两星泽利，两星希尔科，完事还能拉到九啊！质量有点太好了，这不吃筋了吗？我又打他，大哥，这他妈上哪打的呀？德莱文还带个水银，希望我能第二名就行，可以，我就第二名就行，你就死，你不配第二名，你知道吧？你死完事我呢拿个第二名就挺好。他这质量太高了，这不行啊，这谁能打过呀？这他妈还伤得久。
段二拉。我们这。